你看我们三个人有三种不同的诠释啊，然后呢你看萱萱比较高嘛，170跟160，穿它的那种长度就有一点不太一样，可是呢我觉得都是好看而且不会过短。我觉得工装元素灰色系是蛮厉害的，就是帅一点，但是我们这两个颜色，这个是百搭色，最好搭衣服颜色，但是呢女生好像又会为了粉红色而风靡。它里面有安全内里，有一个安全小短裤存在，然后呢弹性，我们娟家的弹性通常都是蛮大的，让大家穿得舒服，然后大家好驾驭，然后呢一定要洗洗刷刷，一定要这个材质哦。好，然后呢这两个就是工装元素最重要的工装口袋。那我这一款呢，我觉得就是比较浅色代表，那虽然说它是浅色，可是它屁股看起来也不会大，它完全没有膨胀效果，它一样是帮你修饰的很好。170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穿的话大概就是在大腿上面一点点，但是也不会到真的很短。高个最害怕什么，就是裤裙会卡裆，但是你可以看到我跟雪雪、而且尤其是雪雪是170公分哦，也没有卡裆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不管是小个还是到高个的女生都可以放心。